大家好，欢迎收看2月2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方家伟。富里乡农会2号特别举办了110年度农民节表扬大会暨第二届富里稻草艺术节开幕活动，县长徐增卫应邀出席，也表扬了多位杰出农友。徐增卫表示，花莲的有机农特产品远近驰名，有机农作的面积也居全台之冠。他肯定农民在农业的贡献和付出，希望未来能够继续努力来推动品牌农业，提供更优质安全的农产品给消费大众。富里乡农会2月2号在罗山露营区盛大举办110年度农民节表扬大会暨第二届富里稻草艺术节的开幕活动。花莲县长徐增卫在县府农业处陪同之下出席致意，并且表扬多位的杰出农友。无论是我们有机稻米的耕种面积，或者是有机稻米的品质，连我们理事长都得到全国的水稻有机水稻的达人，这就是表示以身作则来成为我们富里乡农会的标杆。徐增卫说，花莲的有机农特产远近驰名，有机农作面积居全台之冠。他肯定农民在农业的贡献跟付出。另外一场活动亮点就是第二届的富里稻草艺术节开幕。2、1，请击掌。Let's party！ 我们的动物迷踪牧野派对，这一次呢是我们的主题。三公尺高的大牛，以及去年组装制的稻草大猩猩，也是由师傅换毛更新。今年第二届的稻草艺术季，一共有20件的大型创作陆续进场，以友善环境为主题，带给游客更多惊喜以及启发。整个展期也预计维持到4月底，成为花莲南区游程的新亮点。记者高双双不一乡采访报道。